奥运主办方日本是空手道强国。空手道作为东京奥运会五个新增项目之一，在东京日本武道馆赛场举行，将产生八枚金牌。文姿云1993年台北出生，台湾师大体育系硕士，身高1.65米。2014年、2018年获得亚运会武术冬季金牌。2015年、2017年、2018年三度夺得亚洲空手道锦标赛金牌，并于2016年、2018年世界空手道锦标赛获得铜牌。按世界空手道联合会2016年6月公布的八个单项的最终奥运排名及首批东京奥运会参赛名单，文姿云以个人对打女子武术公斤级世界排名第二入围。照片中间的文姿云与妈妈长相相似，体育细胞也遗传自打台球的妈妈。5岁幼稚园大班时，为与邻居作伴，文姿云踏进这八米见方，两三分钟定胜负的时间。刚升上国中，文姿云参加全中运空手道项目并拿到第二名，意外与惊喜之余，空手道也确定成为他的最爱。文姿云曾在受访时谈到，自己当时也不确定空手道是不是自己未来想走的路，但他在尝试了各种运动如田径、排球、乒乓球后，发现空手道才是自己最喜欢的事儿。尽管当时成绩不是最突出，也不是属于天分很好的选手，但他对于空手道拥有较多的耐心及包容，这也是他能够持续下去的重要原因之一。2013年，文姿云在亚洲杯对决日本选手时髋骨扭伤，伤势严重到需要坐轮椅，一度以为选手生涯将中断，但他在复健两个月就重回场上。隔年8月，他在仁川夺下首面亚运金牌，世界排名也从40多名一路攀上。2017年开季，文姿云即以赛代训，短短4个月内，马不停蹄地远赴法国、荷兰、杜拜与摩洛哥等地参加世界空手道公开赛，不仅成绩亮眼，在积分累积上也有所斩获。终于，他的世界排名不负众望的以积分4515分，首次登上空手道世界排名第一。文姿云秉持着宁愿脚酸，不要心酸的心，持续往东京奥运迈进。Clean contact. Kaliuga tries that Uramawashi once more, but fell foul of the counterpunch from Wen, who now gets the Yuko she's been looking for.
用重量训练来练我们的爆发力。如果不是在接近训练接近比赛的周期的话，我们会练比如说像是深蹲啊，或者是clean pull， 就是爆发上坡。然后还有上挺，爆发上挺，就是这样子，就很像举重的动作。举重动作大部分都是爆发的动作，空手道就是打踢扫摔都可以用。对。但是我觉得跟跆拳道不太一样的方式是，我们踢都要拉脚，然后要点到为止。但是跆拳道是它可以 KO。来，我要得到东京奥运史上第一面空手道女子金牌。